大家好，那提到50新能源啊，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应该就是宏光 mini EV 这款车啊，价格亲民而且方便好开，确实是一个爆款。而相似的需求下，其实目前的用户对车是提出了更高要求的，于是呢50旗下又诞生了一个新的爆款，就是我们今天要试驾的这台50缤果。这台车呢是前不久刚刚推出的410公里零息尊享款车型啊，就让我们看看它究竟有哪些升级吧。那在外观设计方面啊，其实新版的车型没有太大的变化，依旧保持了这种比较圆润可爱的风格。不过相对来说啊，我觉得在竞品中它其实会更加的偏向于中性一些，不是那么偏女性化，尤其凸显的就是这个大灯啊，虽然线条比较圆润，但是它整体给人的视觉观感其实是会偏犀利一点的。虽然说啊，这台车主要面向的人群肯定还是女性用户，但是我觉得男性用户开起来也不会显得过于的违和。然后呢就是配色，那这台车在保留了一款非常经典的白色配色的同时呢，是新增了三款配色，分别是蓝、绿以及粉。那比如说今天我们拍摄啊，就是这个新增的蓝色的配色，它其实是一个很低饱和度的配色啊，不会显得过于扎眼。而且呢可以看到啊，它其实整个车身上半部分用的是这种白色的撞色的设计，所以整体给人的观感呢还是比较年轻比较时尚的。其实大家应该也能发现啊，在这个级别的新能源车型上，大家目前普遍都喜欢用这种相对来说比较鲜艳的颜色，也确实是能让车显得更加的个性一点。然后就是尺寸啊，这台车的车长呢4米不到1点点，是一个挺紧凑的车身，但是它的轴距并不短啊，达到了2540毫米，而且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典型的这种四轮四脚的布局方式，所以一方面呢它可以很好的保证车内的空间，而且这种比较紧凑的车身啊，对于这种无论说是停车还是这种拥挤的市区去代步，确实也会更加的方便好开一些。然后呢我们主要看一下这台车的尾箱的空间啊，那这台车虽然说它很紧凑小巧啊，但其实我觉得尾箱是很有惊喜的。首先它的开口本身就并不高，但是如果你往里看会发现它真的非常非常的深啊，我觉得是超乎了很多人的想象的。那在这种正常的状态下，这台车就可以装进4个20英寸的这种很标准的登机箱啊，所以整体的装载能力很强的。而且它的后排座椅是支持50:50的这种分割放倒的，如果放倒以后最多可以获得790升的空间，可以放进7个20英寸的登机箱，所以我觉得这台车的装载能力已经并不是说仅仅满足于日常使用了，哪怕说去比如说郊游出个远门，我觉得这个装载能力都是足够强的。来到车内呢，其实新版车型主要的升级点在于配置上，比如说它是新增了前排的侧气囊的，这个配置啊，在这种侧面碰撞或者说偏置碰撞中，确实是可以更好的保证车内成员的安全的。还有呢，它也是新增了自动大灯，包括自动雨刮的功能啊。那这种自动化的功能啊，其实只要你使惯了，真的还是依赖性比较强的，所以这个配置升级还是挺懂消费者的。还有呢，就是这台车整体内饰的质感，在这个价位的车型中，我觉得也算是表现不错的啊。尤其是它这个10.5英寸双联屏这个位置的这种类似于云台的设计，还真的是挺有特点的。那当然啊，我觉得美中不足的呢是这台车它的方向盘包括座椅皮质的触感确实都是不错的，但是方向盘只支持上下的调节，并不支持前后的调节，所以其实你是需要通过调整座椅来找一下你的驾驶坐姿的。还有呢，中央通道采用的是一个下潜式的设计啊，其实如果你时间开长了以后，你会发现你的右手这边是缺少一定支撑的，加一个那种可调的扶手就更好了。还有一个特点呢，就是这台车它的这个中央通道啊是这种断开式的设计嘛，所以如果说你这个主驾驶侧靠墙停的比较近不好下车的话，其实这台车左右移动还是非常非常方便的啊，这个确实对于日常用车的便利性也会有一个很明显的提升。然后我们来说说这台车的车机啊，那它呢也是采用了这个LeanOS的交互系统，内置的像导航包括音乐这些娱乐应用还是有的啊，包括说我觉得它的语音功能其实比想象中是要强大的。那像现在非常主流的像可见即可说，包括连续的语音控制，包括说这个一条语音执行多项指令，它都是可以实现的，而且整体识别的这种准确度包括执行速度还都是挺快的，所以整体车机的使用体验在这个价位车型中也算是很突出的了，让人还是比较满意的。我们看看后排啊，现在前排就是我正常的驾驶坐姿啊，我的身高就是1.75米左右，腿部空间呢正坐的话差不多是2拳还有一定的富裕，
头部空间呢比较好啊，基本上是4指到3指的这么一个距离，空间上我觉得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尤其是考虑到这台车本身相对来说比较紧凑的车身嘛。然后在乘坐舒适性方面呢，我觉得毕竟这台车可能大部分时间还是用来1-2个人日常代步的啊，所以它后排乘坐感受确实说不上特别好啊。首先呢，就是它的坐垫并不算太长，所以前部的支撑稍微会差一点，然后包括靠背的角度，为了给后备箱腾出一定的空间也并不算很斜。但是还是那句话，以这台车的定位来讲，我觉得如果说偶尔后排短途做一些朋友啊，然后日常作为一些代步使用的话，这个后排空间表现还是没有问题。好，然后呢，在驾驶部分，我们首先说说这台车的坐姿啊。这台车其实它整体的坐姿，哪怕我现在调到最低啊，其实都是一个偏高的状态，然后它的整体的中控台包括窗线其实都压的是比较低的啊，所以其实视野上还是挺好的，看出去挺通透的，也能进一步的减少盲区，所以这台车整体在这个视野方面，我觉得其实对于很多驾驶者，尤其是新手驾驶来讲是很友好的。然后在整个动力包括底盘方面啊，虽然这只是一个新版的车型，但我觉得它整体的升级幅度真的不亚于换代啊。首先在动力方面呢，它是换装了一个全新的3-in-1的水冷扁线电机，它的好处呢那就多了啊，比如说它的重量更轻，集成度更高，然后功率密度也更高，散热也会更好，而且也能进一步的降低整台车的能耗水平啊。它的这台电机呢，最大功率是50千瓦，峰值扭矩150牛米，整体的动力水平呢，其实在这个价位的车型中算是一个比较主流的水平啊。那日常市区开，其实我觉得它的动力储备还是挺饱满的啊，尤其是你在深踩油门加速的时候，会显得很轻快，甚至有一些爆发力。所以在动力层面，我觉得超车的时候，这台车真的完全不用担心。也包括说它整体调教的也是这个价位车型中很主流的风格啊，就是偏向于柔顺轻快，并不会过于的突兀，也不会有那种拖拉的感觉啊，日常代步还是挺轻松好控制的。也包括说它也是提供了3种的动力模式，包括3种动能回收的模式可调的，对于不同用户来讲也可以适应自己的习惯。尤其说是在这个弱的动能回收模式下，我觉得其实真的这个动能回收的突出率并不明显，并不会明显影响你的这种驾驶的流畅感。另外有一点也是很重要的升级点，就是如果说你对这台车的需求并不仅仅限于日常市区代步，而是说你有一些高速的需求，甚至说这台车就是你家里唯一一台车，你需要开着它跑高速，那这次的升级以后，它的极速也是可以到达130公里每小时啊，所以上高速完全没有问题，也是进一步拓展了这台车的整个的使用场景的。然后在底盘方面呢，其实这台车也是经过了很多的优化的啊。那比如说它的后扭力梁，虽然现在用的还是扭力梁啊，但是它是从这种开放式的结构变成了封闭式的结构，整个承载能力会更强。也包括说这台车的整体的悬挂避震器，包括一些胶套，都是经过了全新的升级以及调教的。那官方告诉我们，他们主要的目的就是要提升这台车的舒适性。不过比较可惜的是啊，我其实没有开过其他版本的缤果，但是光以这台车的表现来说，那我觉得它其实这个追求舒适性的方式呢，并不是说就是简单把这台车调软啊。其实这台车它整体滤震，尤其是对于像广西，它其实有些路面是那打了不少补丁的，其实还是比较颠的。那我觉得它的滤震动作其实是挺韧的啊，并不是一味的求软那种风格，它确实可以比较好的吸收这种冲击力。与此同时呢，它的其实悬挂回弹是很积极的，所以这台车其实你开起来是有这种比较好的贴地感的，它相当于是这个车轮包括整个车身是比较贴合的在地面上的，并不会有那种比较偏软的车型明显的那种晃晃悠悠，或者说很明显的浮动感。所以其实这台车我觉得它最大的优势在于在不错的舒适性的同时呢，其实开起来是很扎实很稳的，所以对我觉得对于驾驶信心来讲还是挺有帮助的。然后呢，就是在用户非常关心的续航方面啊，这台车呢续航也是有一个很明显的提升啊，现在能达到410公里。我觉得同样的评价就是它现在可以说已经不仅仅适用于正常的这种市区代步了，那像北京其实你去做一些这种郊区的旅行啊甚至跨市区的这种出行，我觉得都是可以足以满足需求的啊。包括说它的充电其实也是比较快的啊，那目前官方给的数据呢，30%到80%的电量，它的充电时间也仅需要35分钟。所以我觉得这台车整体在三电系统方面的升级啊，也确实是让这台车可以更好的适用于不同场景的
用车需求了。哦，对，还有一点就是能耗啊。那这台车今天我们在柳州的市区啊，就是比较随意的开，包括空调啊什么的也都是正常打开的状态下，那它的能耗表显基本上是控制在10千瓦每公里出头的这么一个水平啊。这个能耗控制还真的是挺厉害的，我觉得这台车的整个续航达成率应该也会很不错的。那目前呢，我觉得50可以说是在新能源市场站稳了脚跟呢。如果说之前的宏光 mini EV 呢是先声夺人，抢占了一个蓝海市场，那这台宾果所在的市场啊，其实有实力竞品是非常多的，但是它依旧取得了很不错的销量，从3月份到10月份，它的销量是超过了150,000辆的。包括说这次新推出的这个410公里的灵犀尊享版车型呢，它的售价是8.88万元啊。我觉得无论说是配置还是续航，包括舒适性，也算是一个全面的升级。那以它的价位包括定位来讲啊，其实还是产品力很优秀的。包括说在10万元以内啊，如果你想选择一台适合代步、适合日常使用的这种纯电小型车，那我觉得它也是挺值得推荐的。大家觉得呢？这里是聚光电厂赛博车库，关注栏目了解更多新能源资讯。